接下来题型比较啰嗦，换算，给重量百分浓度，求末浓度，给末浓度，求重量百分浓度。有一个重量百分浓度 18.25 的盐酸密度，告诉我，请问你末浓多少？那就是根据公式，该算末的把末算出来，该算体积的把体积求出来，中间可能会需要用到以前的密度 D 等于 V 分之 L 来求体积，可能要用到算末的方法，比如说质量除以原质量或分质量来算末，就是把你该要的要到就对了，然后找末浓度就是末数除以溶液深数，末就是质量除以原质量或分质量，所以我要知道 18.25 的盐酸有多少公克的盐酸，然后换成有多少摩尔的盐酸，然后我要知道 18.25 的盐酸有多少毫升的体积，换成多少公升的体积。好，先算出分子量，然后呢，我们以前学过了，溶质的质量就是百分浓度乘以溶液质量，然后溶液质量就是体积去乘以密度。好，我们就题目里面没有体积啊。那就只要假设嘛，假设就是 S 公升是1000毫升，为什么要写1000毫升？因为密度那边的单位是毫升，可是我在算末浓度的时候需要的是公升，所以我就这样假设。所以第一件事情，我溶液质量就是溶液的体积乘以溶液的密度，算出溶液的质量，再用溶液的质量去算我的溶质的质量，然后就是这么多溶质的质量，但是我也不是要质量，我要的是什么？我要的是末，对不对？那末要怎么办？质量怎么换末？除以原质量或分质量，所以一除，就算出来6s。然后6s 以后，那你讲刚刚讲过，我已经假设体积是 s 公升嘛，所以带到末浓度的公式，体积分之末数，就是公式，所以就算出来是6答案。所以答案6答案你就知道了，叫做给重量百分浓度求末浓度，给重量百分浓度求末浓度。好，比照办理，刚刚讲过了，除了数字不一样之外，其他的都一样，所以想法跟刚才完全一样，6.3% 的硝酸溶液密度是 1.2， 请问你末浓度多少？计算的过程、计算的想法跟刚才的例题是完全一样的，除了我这里所带的数字不一样之外，想法是完全相同的。所以刚才发现你没有体积，所以必须要假设体积，这里也是一样，没有体积，你要假设体积，到时候体积会消掉。你就消掉，没有影响，所以这个它应该是多少答案？计算方式跟刚才完全相同，除了我所放的数字不同之外，其他都是一样。请问你这个答案应该是有多少呢？樊成卓。不知道，你说，刚刚讲过的想法是跟刚才完全一样。我需要知道怎么算末浓度，末除以溶液深数。我需要知道怎么算末质量除以原质量或分子量。然后呢，分子量算完是63。然后呢？我需要溶质的质量，就是溶液质量乘百分浓度，所以我需要知道溶液质量，题目也没有溶液质量啊，但是有一个质量是体积乘密度，题目有密度啊，所以我需要体积啊，题目也没有体积啊，怎么办？就假设啊，S 公升嘛，1000毫升，然后呢就开始做体积去乘密度，去求出溶液质量，然后再用溶液质量乘以百分浓度去求溶质质量，然后呢，有了溶质质量之后呢，还要去算末，
算末，就是除以原子量或分子量。然后有了末，有了体积就可以算末浓度了，就是末除以溶液渗透是末浓度，可以算完 1.2 单，所以算完是 1.2 单。刚才跟现在都是给我重量百分浓度，求末浓度，求末浓度。现在倒过来，给我末浓度，求重量百分浓度。那么你需要一知道溶质有多少公克，你用末浓度只能够算出来溶质有几末，所以你要把多少末换成多少公克，怎么换？给末怎么换成质量？第二个，你需要有溶液多少公克？这边没有，只有密度。由密度怎么去求质量？由密度怎么求质量？由密度怎么求质量？好，那你就会啊，于是你就可以算出来溶液有多少质量，然后呢，去算出来溶质有多少质量，带到公式里，你就会算出重量百分浓度。所以你需要算。你需要算溶质的质量，可是给末浓度，你只能求出末数，所以要从末数去换成质量。然后你需要去算溶液质量，题目是密度，请问你从密度怎么变成质量？然后就换过来，答案就会出来。好，照着这个步骤做，你就可以把答案算出来。照着步骤做，答案就算出来，它的重量百分浓度应该是多少？这都是男生，有没有女生？有，柯小涵，你有答案是吧？多少？你到底要给要不要跟他讲答案啊？900，900%，你也太夸张了吧？多少？多少？16%。上面是要放溶质质量，下面是要放溶液质量。溶液质量可以用体积乘密度，因为它给我密度，有体积有密度，所以可以算。那么要算的是溶质的质量，溶质质量没有，但是我的那个末有关系，因为末是质量除以原子量分子量，末也是末浓度乘以溶液渗透，这里有末浓度嘛，所以可以算末，然后可以算出我的质量。所以呢，我们要算出分子量，然后呢带进去，因为我需要用公升，末浓度用公升，所以换成公升。好，开始算，溶液的体积乘以溶液的密度出来是溶液的质量800，那我还要去算溶质的末数，然后再把溶质的末数换成溶质的质量，所以呢，末浓度乘以渗数是我的末数。是答案，0.5公升是2摩，我不要2摩，我要的是质量。那么摩要乘以原子量或分子量，乘上去就80，那就有了。溶液质量也有了，溶质质量也有了，带进去，算出来是5%，这就是换算。换算的题目是比较啰嗦，比较麻烦，但是呢，其实想法都很单纯，就是它公式是长什么样子，就把你所需要的东西找到就好了。用一下什么摩尔的计算啊，用一下什么密度的计算啊，就可以得到。就是我们给各位练习的不同的浓度之间的换算。